您同我周正恩，我以后出老一定包来代志，跟您管理吧。当然嘛，真正跟阮无关系啊。阮只是哦，目击证人尔，伊会包落去，跟阮真正拢无关系啦。配笑！我拄仔在给恁机会啊，恁点么讲话三话四，话恁话好就是唔去讲老实话，敢骗甲你戆死！看起来，这个代志交专业的人来处理。凯宏，甲因两个抓去搞杨队长。启飞，我唔是条规要安尼做的啦，我安尼做嘛是有苦衷的啊。对啊，爸，妈，我是听着恁讲。你欠二十亿的资金，若是无遐个资金，你就会予人踏出造钱计划。安尼，你之前投资的嘛会拢无用去啊！我甲思维才想讲，投资虚拟货币会当替你补一寡钱嘛。啊，不过阮的本事少啊，嘛赚无偌济，唔才去想着周正恩啊。对啊，佩佩。我就是听讲周正恩因家足有钱的，而且伊平常时嘛排名排榜，阮才会想讲要去甲伊博感情，要说服伊家己等出来投资。啊，不过阮根本就无摕到钱，周正恩就注意我啊！阮确实有对伊动心机，啊不过最后嘛无骗成功嘛。廖总诶，王文金。你来这从啥？抓到啊！李处长，就是王文金，你亲门打电话来我家。拢无敢挨虾子姐，我招来这里抓人，你啥意思啊？廖总诶，我来是要跟你交换条件诶，而且你无出具结转，你啥意思？明仔东俊要召开记者会来证明伊诶清白，我爱你，甲飞机坐去现场。冰山，凭我手头的影片，阮的人有去到你后生。跟你细汉，你要飞机的过程，这就表示手下周正恩都是恁家己人咧主导主演。这出戏的编剧、导演，还有演员拢伫遮，敢是？那你嘛真奇怪，周正恩的案件跟谢忠俊开记者会有啥物关系？当然有关系，这就表示廖蒙之。无参像伊讲的遐尼单纯，遐尼不过，实际上伊是一个会设计、不堪予人挑的人。我若是当证明一点，东俊予人抹黑，讲伊性骚扰，上可能就会变盘。到时公论就开始怀疑廖蒙之到底有啥企图，回过一面倒去动心机啊！我无甲校长抹黑，这根本就是两回事。就无好没有啊！你若是真正清清白白，就免惊别人自由行政哦。国帅哥，即摆人你已经抓着啊！恁早晚爱去搞健康，还是讲恁想要个人杀？啊！你若甲虾米坏嘛藏起来，连你嘛有罪。到时全台湾人，我是讲恁是。浪费时间，你麻烦你更加多啊！
所以呢，卡叔讲明仔载我都无传过去咧。有当然啊，有二部分不姓张，你若无讲，唔吃人。你若是继续安尼听信伊，连我要互你带囡仔去自首的机会都唔无要定下。那呢，我都甲政府交出去，我司法去处理啊。这边直接就大麻烦了啦！哥哥，你来甲阮救啊！若是回去真正明仔载去谢东区的记者会，就等于是扫我甲蒙子杀出去，和谢东区转头同款。啊，连阮两个以后伫学校是要怎见人啊？啊，你的名声是要放伫底啊？而且谢东区伊企图性骚扰，这是真实的呢。你若是甲回去交出去，安尼大家就会开始检讨我这个受害者，安尼敢有道理？我已经身心受到真大的创伤，若是搁要互遐个算命指指点点，我真正会气笑。即摆会惊，当初啥物做歹？失格、坑害、拐骗，你甚至可能会做出伤害代志。我讲我都来当作长生囡啦。我真正唔敢啦，我真正袂阁好白来啊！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给我甲蒙子阁一个机会好无？妈，妈，我是你最爱的查某囝呢，你敢真正会帮助别人，甲我毁掉？你敢真正你是安尼做？你若是真正安尼做，我唔那是一个无妈妈的囡仔，我把你一世，我把你一无放过。文化人在性骚扰警察环境，许世伟对监视器当考血为边。来，丽华，许世伟无代无志，走去校长室内底瞧监视器的角度，而且这角度阁是性骚扰事件的死角，真明显。廖蒙之甲伊绝对是事先就串通好势的，所以这影片哦，一定会当证明的清白。看到，你当放心吗？不过毕竟这不是什么直接的证据啦，可能也是无法完全证明我的清白。虽然不是直接的证据，不过伊会当证明讲廖蒙之甲许世伟有预谋犯案的可能啊。那无正常拢是廖蒙之家己在讲，你咪就委屈的。小姐，小姐妈。我来听听哦，迄、那个廖蒙子的品行实在是够歹歹啊！啊，之前哦，害你差点嘛都去互水淹死，所以我相信，即边这件代志，嘛绝对是伊串通遐个歹囡仔联合起来，啊，挑工要乌一个窟窿来陷害你。多谢恁大家这么费心为着我来找证据。刘成功最后我写书，今日恁为我所做的代志，我绝对记得着。唔免遐尼细致。你会当先卖想着伊啊，也毋过一定爱想着，袂当输。明天再讲。哎，子涵，明天再讲。阿爹啊，我甲恁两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阮丈人白以仔的特助王文金啦，伊丈人真照顾罗家的囡仔。即边我出代志，伊嘛是头一个跳出来听我的。恁叫伊职工着？职工。职工。哎，职啊，啊你哪来？为着要替你找证据啊，我家志豪到小港调查啦，我才知影你妈妈伫遮开店。哎，歹势哦。哎，好来讲，好来讲，是讲王先生啊，啊你今日专工来是有甚物重要的消息？要甲阮东俊讲，是，我开始有好消息，要甲东俊讲。
你的意思是你要替阮董俊开记者会啊？是啊，只有开记者会，把手头的证据撬开，才会当让大家知影，董俊才是这事件的受害者。水啦，那恁明仔载记者会，然后一定找到的监视器的证据，还有迄个假的枪火、飞机，啊，这一切都会当证明讲廖蒙子还有许世伟，因两个一定有鬼。多谢恁大家啦，替我找到这样有利的证据，那恁明仔载记者会，我都有信心一定能赢。同志，这就是妈常在跟你讲的一句。命运由我不由天，人咧做天咧看啦，所以不管安怎哦，你一定要对你家己有信心，知影无？遐个人哦，若唔照天理，天也袂了下因啦，啊？嗯，我知，这个哦，我一定要替我家己讨一个公道倒转来。人讲哦，好卡多。我袂吃家己的囡仔，我所决定要代伊袂亲，袂敢送伊面对法律。我刚才想到因规划生活边，目屎来目屎滴咧甲我求，迄个外边外心又甲拖咧挂，听我强要死。我了解，我知。不过你爱想，这款痛，你若是忍不过去，这是一时的啊。你若是会当得到教示，那这款痛你爱忍呐，吼。哎，拢是我，拢是我，拢是，拢是，拢是我，拢是我。啥啦？啊，创啥啦？囡仔做唔对，我这爸爸敢无责任，我敢要受处罚。算了。因爱面对外来支持，我敢会当点点徛在边仔看，我都替因承受这么痛苦。刚才是有将我心肝都结鬼球，做不到，夫妻过，我才是伊上该死的爸爸。好啦，我知啦，我拢了解，我了解。你即马拍嘛拍过啊，你拢莫阁自责啦。是我同意啊，失去这两个囡仔的心，孟子杰出事，我跟伊妈妈就离开啊。伊祖先都无妈的爱，所以不管伊想要爱啥，我拢绝对想办法满足伊。天下父母心吗？咱拢是想要给囡仔是世上好的啊。阿哥是为。我学会脸盆，祖先可能把回家一点么苦，大概我了听到伊大声发誓要改变，我都感觉真骄傲，真满足。今日伊那祖先都真乖的，今日真大心，今日时不时都要来看我伊，伊那大作弊啊你！好完了，孟子哦，伊是一个真巧的查囡仔，哦，伊只是一时的迷失啦。我相信哦，经过这边的教训，伊一定会回头的，会变转去你一个真乖巧、真大心的查某囝，你莫阁艰苦了。只要当我两个人回头，莫讲多啥多啥多。都是我跟自己都跟他放手，跟他离开，我们看官。我知，我知。只要你不肯放弃，只要你有这个心，我相信代志哦，一定会往好的方向去发展的。哦，别再艰苦啊！